好的，不牛逼。虽然魔力哥先生开播没多久，但是我感觉已经在主页上缠上我很久了啊。网友们都说这节目啊，玩的很大。这个嘉宾们属于是又神经又抽象，前有在节目上表演腋下飞雪，后有蒋敦豪彻底放飞自我，不是上台跳舞出 bug， 就是 wink 眼疯狂抽筋，一言不合还走模特步，喊个麦啥的，整的有点高启盛那味儿了，是吧？正好跟台下高启强凑成哥俩。这次白凯南的大貔貅啊，也是相当魔性。恭喜发财，送你个大貔貅，喝白酒，喝啤酒，喝红酒，喝洋酒。我感觉都快整成百变大咖秀了，毕竟台下还有大张伟、戴军、李维嘉。如果说前两期已经把节目效果整出新高度，那么第三期都属于是倒反天罡，给观众上了一课。之前蔡奇登台唱《摩登爱情》的时候，我就看出来了，这群乐的人他不只是会整节目效果，而且人嗓子是真有点东西。玩的孤独太折磨，迷失在城市的灯火，摩登时代的你我，是不是爱情的同伙？跳一段 disco 你和我，姑娘你慢慢听我说，这么害羞做什么？我对你着了魔。这次在突围环节，平安的表演可以说直接爆改人设了。作为上过5次春晚的狠人，这次他唱的不是那种比较严肃的歌，而是魔性洗脑的挺好个人呐。挺好的人呐，平凡又伟大，痛不怕，怒不怕，啦啦啦啦啦。挺好的人呐，平凡又伟大，痛不怕，怒不怕，啦啦啦啦啦。挺好个人，唱完人都不好了。这种让正经的人唱不正经的歌安排，本来就打破了观众的预期。结果平安这次发挥更是震惊全场。这位老铁爆灯晋级真没毛病，一个光头能在舞台上如此丝滑的扭成秧歌，只能说他对舞台效果的认知已经达到了非常超前的地步。他脑瓜子心叶绽放的光芒比这个灯光还要闪耀。恍惚之间，我仿佛看到了葛优老师在唱我真的还想再活500年儿。除此之外，其他选手也是秀出了花活，就比如说段星星这次穿了个大皮草，唱起了唱跳 rap， 而且唱的是隔壁泰山。你都唱泰山了，你不得光个膀子牵个什么玩具猴出来？那就不能播了。这一出演出整下来至少能瘦2斤啊！没有脂肪全是汗。别的嘉宾看到评审团一个比一个紧张，只有他恨不得直接跳到评审团面前来个零距离互动。果然这个世界终究还是你们艺人的啊！我是隔壁的泰山，抓住爱情的特慢听我说，你是美丽的珍妮，牵着我的手去浪迹天涯，我的姑娘。喜人之前就出现过的歌曲，这次也被官方整了个梦幻联动，不仅有混剪，而且还有许哲登台演绎。这些五花八门的故事啊，这些天花乱坠的想象，五颜六色的希望啊，是你呀，是你呀。这哥们情绪也是炸得很，完全颠覆了张信哲老师的原曲，连大张伟都表示震惊啊！张信哲老师的歌，张信哲的歌，对不对？我跟你说，张信哲老师的歌，我说完全颠覆了，你还不信？毕竟许哲唱出来的味道完全是来自于底层的呐喊。接下来这位就更狠了，江湖人称高启强的亲传大弟子季海星。季海星以前专门干的就是卖鱼的活，风浪越大鱼越贵。后续呢还转行干过搓澡师傅，现在结果成为了一名歌手。不会卖鱼的搓澡师傅不是一名好歌手。这次他选的歌也是用了心唱的三叔。看破不说破，睁眼想闭眼过，那少年出奇怪，摘了菜怎够买？一眨眼烛光，眼泪落，后悔过，但三叔说给我，日子该过还得过。我觉得季海星啊，把底层那种无奈在舞台上很好的凸显出来了。这首歌想要表达的生命力，基本上跟他本人的人生经历是高度契合的。在底层摸爬滚打，看遍世间人情冷暖，但是心底依旧有一股不服输的劲儿。所以他这次的表演真的是可以给到一个行，属于是远超预期。当然了，有发挥出彩的，就有整活翻车的。曾比特这次呢，原本想戴个墨镜，不仅能耍酷，而且还能偷看歌词儿，结果最后因为墨镜遮挡，导致词儿都看错了。曾比特表示，不知道，反正我的墨镜很曼妙，这造型嘛，对不对？就要帅啊。虽然说翻车翻的比较彻底，但是他这次
唱这个低音旋律发挥的还是挺不错的，也算是让观众看到他在这档节目上的进步。请问你现在那边是几点？有没有我的香味在身边？还是你已去找到了新鲜的香水味？把晋级选手都整出来之后，接下来就要开始组合战了。分组的时候，基本现场已经乱成一锅粥了。而且这个节目组这次给的这个组合的名字也很抽象，什么感性深情男、芳心纵火犯。虽然听起来略显土味，但是这名字背地里都是大智慧，没有情绪，全是价值。每个组合匹配的歌曲基本上都跟这个组合名字高度契合。比如说感性深情男分到的就是流着泪说分手，而芳心纵火犯呢选的就是摇摆绅士。要我说选歌这个环节最吃亏的只有选到昨夜星辰这一组。这外国队友唱华语歌曲经典老歌，那简直是把人家当日本人整的。我请求暂停。这什么歌？没事，风度。那这次为了给歌手们解压，着魔团的成员呢还先上台打个样来了一个彩色复活卷。请给我的葬礼放着大喇叭，播放谁不喝醉我就陪谁回家，喝多了就把我骨灰一人抓一把，随便到哪随便一撒。一时间我竟有一种误入儿童频道的感觉。看来杨杰老师在卖萌这块也是整了个新赛道。接下来组队赛第一组是男人发胜过男人花，那么队长是富豪。采访的时候呢，队友就吐槽队长带他们吃的大餐都是沙县小吃，差点给队长当场整破防了。兄弟，你提点大点的餐馆，下次带你们吃华莱士，看你们还能笑得出来不？是吧？大家都笑话你，只有你最着笑。好哥呀，为什么呢？就着笑呗。上台前这一组还整点面膜啥玩意儿保养一下子，毕竟这次唱的就是男人花，可惜呢面膜只有均码的。我这个是不是小号的？你那个是不是大号的？兄弟，兄弟面膜是均码的，在这烙卷饼呢，是吧？还给你整个特大号的。这次男人花演绎的很好，舞台效果也很出彩。富豪还特意再现了拷问式唱法。然后老师后边那男人三问那块给我乐炸了，快！男人也是一朵花，也害怕风吹大。有谁能看到坚强后的伤疤？生活不过一杯酒，醉完了路还要走。爱人和朋友，我在你的身后。我在这个表演中甚至听出了属于中年男人的挣扎与崛起。那么爆灯是板上钉钉的事儿，但是这次富豪也是原地生辈儿那田家瑞都被他的年龄给震惊了。30加多了，再往下，90后多了，再往下，95后再往下，00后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这也正常。曾经有20后的小孩问我见没见过慈禧，我说宝贝儿，我是1989年，我不是1889年的。第二组不俗开花组合，这次唱的是鲜花，这一组属于是刚开场就是很不俗的样子。刚才是个桥段是吗？哇，没人看得懂，太好了。不熟。但是这几位不熟呢，他不是演的，就像那黄磊的豆角是真的不熟。他们不仅对彼此的初舞台表现基本没印象，而且日常属于是互相吐槽、互相嫌弃那一挂。听见没有？不是，你俩后面那人就是我，谁敢挡我拿话我追你们。哲哥往前冲的时候一定要大步走，你不能像老人。不是，他不是像，他就是背伞是一起背是吧？我能不跟你们3个一起背？你去哪？你想去哪个组？去野花香吗？来，你去找那些野男人去吧。不过这一组的布景呢，赢的是很超前。别害怕，有我在的地方啊，永远开满了鲜花。舞台效果确实没毛病，最后全员待定，因为队员配合比较一般，没把这个氛围给燃起来。邓典这次妆容也是扣大分，直接遭到了全场无情吐槽。邓典，你的妆是自己要求的吗？
刚才我跟维嘉哥还说呢，邓典这个妆今天真的有点浓，不是？第三组旧梦沧桑男的昨夜星辰，那么全组只有曾一鸣听过这首歌，而且还是5岁的时候听过。对于其他组员来说，学一首新歌本身就是一个不小的挑战。虽然排练时候情绪价值是拉满了，不知道还以为他们要上火星呢，不是上台啊。已经很牛，兄弟，太帅了，明哥！哎呦，没毛吃，咱太猛了，咱们赢了，赢了，我们是冠军。上台之后呢，还是被待定了，因为这么老的歌啊，很难让评委得到共鸣。毕竟84年电视剧主题曲到现在也40多年了，而且团队协作这块呢，终究还是稍微差点意思。为了给团队拉分，这次半吨兄弟还表演上喊麦了。我是 MC 绝烈，这里是魔力哥先生音乐现场，邀请优秀的 DJ 维嘉以及现场的扫码团所有朋友加入进来。Come on！来感受这样富有弹性的鼓点，让你的身体随着舞动。他们这麦太好了，要真喊麦就得整那种粗糙感，是吧？颗粒感，哎，整那种还拉了点电音那种才行。总体来说，第3期竞争相当之激烈，但是每位嘉宾演出啊，还都是比较精彩的，基本超出了我的预期吧。后续组队赛呢，其他组发挥更是一个比一个有新意。这群老铁属实治好我听歌羞耻症了。其实玩音乐这事儿本来就是没界限的，艺术无上限，音乐无局限嘛。啊，目前我已经开始期待第4期的组队赛了，感兴趣的老铁们千万别错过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儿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